了断阮爱的过去，情愈断，对你的心愈伤，是心愈乱。怀念的一间房内有你的秘密，因为咱爱爱了不着时。真不知道死我，我是关心者，真是，我想，明年即马应该将九强五丁报一个，我徛关山，看袂小叹。想好吧，你实在足黑道的，竟然要安尼去害人。我会家己去来还是讲？哦，遐有人，过来看卖啊！喂，姑娘。啊！你那无台无椅，倒一只咧睏啊！你是安怎啦，姑娘？变过来，起来！哎！啊！叔叔，哎呦！你干啥去？你有被我心了了伤去啊？被我心了？是啊。以前哦，我甲成功爸交手的时阵，嘛是去有被我心了了伤的。好佳哉哦，我是莲花化身，大刀不轻。那无我真无命的。是哦。姑娘，姑娘，姑娘，哎呦喂，吓死人！姑娘，你清醒一下，姑娘，你是安怎啦？讲清楚啦，说清楚才明白啦。我就感慨。哎呦，算得啊，你去钓着变完心了啦。什么事？变完心了？姑娘，变完心了是新光爸的独门绝招，你哪去和廖兄伊？是啊，这个新光爸。在太苦，你不留我的清白，都用白完心了给我打伤。我本来是要去西岐找吉公主的，找吉公主。安尼你是？我是沙弟呀，我阿姐叫做冰丽。莫怪啦，莫怪看起来面色面色啦。是啊。原来你是冰妮姑娘的妹妹，那呢？你敢知影冰妮姑娘伫阮西岐倒下救救五弟？我本来就是要去阻挡一件代志的发生，啊，不过我阿姊已经布下了定环，即马要去阻挡，卖救妹夫。冰妮姑娘，这个破解方法啦，无法度破解。我好多破解，啊！你撞到我阿姊，我是靠神功把害死的。你莫讲这多啊，我今嘛就带你去见你阿姊啦。呀，免，莫像被误会。而且我好多想干的东西都是今朝。想多下那味道啥讲？哎呀！
这是冰璃姑娘所下的阵帖。冰璃，啊，这阵帖顶关是安怎写？伊讲，我强主啊，若是敢去，就是君主；若是唔敢去，就是小人。佮讲，我若是佮唔出现，伊都要伫全世界报答救起吾皇帝。什么？这冰璃的心肝？奈这么乱套，伊将我生计下来，数万百姓性命当作是啥物？李公子，伊即马已经伫生计下挂不好处理了，乔某还是去看卖一下。先生，这九桥五亭真正非常厉害，咱拄则看天书看半工，也找无一个方法会当破解。是啦，你先卖烦恼。虽然天书无写破解的方法，也毋过天书嘛有写，此事有惊无险。既然有惊无险，强某就试看卖。先生，我得了。无喏，你要留落来保护后爷。啊，毋过先生，这你卖烦恼啦。李公子，强某会小心应付。先生。我袂当让先生一个人去冒险。啊，不过我若跟先生去，上边会保护阿爹。希望先生会当参照天书所讲，有惊无险。嘛，希望先生会当早一日找到破解九曲五虎阵的方法。我已经提阵帖，我强主了。你若是敢，就唔通怪我将九曲五虎阵换到你西皮机场府中。到时阵，我看你要安怎收手。哼，你敢！师弟，冰儿，你莫卡袂着，阁报下这九曲五虎阵。你敢知影？你报下这九曲五虎阵会害死偌济人诶！哼，敢讲你唔惊遭受着天谴？就是讲诶！哎哟，你诶刀弯十八弯是啥物破阵啊？袂输咧白路边摊，笑死人咯！即搭摆煞摆迄搭，迄边摆了摆迄边，摆到物件头去后去，阁无人买。你想无无摆一寡较流行诶物件，摊上滑板车啦、大哥大啦、姐妹仔啦、环保 DIY 啦、FBA 啦。开始我的事你还对不讲？所以我的事，哎，我伫恁西岐关口摆下九曲五虎阵，目的就是要消灭恁西岐所有的人。冰儿，赵光明确实是我李罗车一个人杀的，你会使哦，对我李罗车一个人就好啊，你何必惊到规个西岐嘞？你免搁甲好好听，我还小袂算，好心要甲你讨，想得是你不明不白。这笔账，我可袂甲你算嘞！啊，你讲啥？啊，哎呦，冰璃姑娘啊，啊，讲到这吼，哎呦，人生海海有一挂代志，一定要讲给你了解啦。你那个小妹吼，听讲好笑。冰璃姑娘，我已经查出来了，就是因两个人害死你的小妹。啊，你这小查某，我听你讲不啦不啦。你小妹婿都是伊啦，心肝白啦，伊害死的啦！你莫诬赖我，甲心肝气候个。胡说！我哪会去害算你个？我有啥物理由将伊杀害？无唔对，冰璃姑娘是阮亲目睭看到，算你个，就是去予你落车，搁这小妹害死。而且，因搁将尸体
代爹头前的风高野外。哎呦，你来这巧啦，那台尸体是阮大啦。我说你好，我来讲，我来讲，讲讲讲。你这娘老东，我讲。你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快点点了，快点点了，听我讲啦，听我讲啊！救救我好点！快来，快来！冰璃姑娘，你总算是替恁师兄甲师妹报仇。哇，小妹。敢真正是害死，真实的啦，实在是想袂到，雪莉姑娘，遐尼啊可爱一个查某囡仔，恁的心肝竟然遐尼啊浪荡，竟然下落手，就是啊。冰璃姑娘，你爱知影，幕后的主使者是强子啊，甲气枪的。今嘛，你袂用个心软，就要紧发动九曲五虎阵，将这挂恶毒消灭。我是用公主来害咱家，不管是嫁来还是唔嫁，我是要甲伊拼一下生死。好，咱即马就分头进去。啊，搁有冰璃姑娘，有一件代志，你爱同阮斗相。假使讲强子啊，若是现身，你都爱来通知阮。我甲青青入去，会去西北府，将机枪了去调过，变好调往。好。第二礼拜，强子，娘在跳，我不能输，我受累了。一切一切感是天意。什么人生？好惨，像咱捌来过。但是唯一无同款的，就是水黄水，变成黄黄绿绿。哦，叔叔，你嘛拜拜托哦。这黄河之水当然是黄黄绿绿啊。敢讲哦，黄河唔叫黄河，叫白河哦。对哦，白河。台湾吼有一个叫白虎镇，遐出产莲子，不过一阵嘛，就又香又 Q 的莲子通通吃了。哇哦，叔叔啊，这嘛什么心情啊？咱即马有困在这个九香虎镇内面，你搁想要吃，你有够妖怪的。我跟你想办法离开这较要紧啦。对哦对哦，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怎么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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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无法度是电话讯，不过我阿多啊，你电话的时阵已经下一道符令哦，伫我的乾坤圈内面啊。只要这个乾坤圈啊，会当发挥伊的作用，咱即届国考乾坤圈啊，都快出结啦。哎呀，你死命人婆，你都做都做，干嘛坐在厝里，干嘛扑来扑来来，紧就紧啦。救咱呐！只要师兄一到，我甲伊哦来我配合啦。我不相信这奥丁哦，会甲变安那？你讲了你，阿伟，你就要进来哦。我还是在这里痴痴地等。冰璃姑娘，乔某已经照正条进来，你是安怎现身？强子，你讲的呢？冰璃姑娘，
乔某知影，你是奉了使命才会安尼做。严哥，你若是继续违背正道，必遭天谴。所以，乔某希望你会当三思。什么叫做三思？恁害死我的大叔兄赵光明，又搁害死我的小妹算了。一片黑暗深秋，我袂跟你算。别你讲，别再讲。今仔日不是你死，就是我。你叔兄赵光明的死，我知。剑哥，我唔捌你的小妹，现在你讲我叫别人杀你的小妹。教主啊，你免讲白杀啦。你的家后招弟，还佮有你落车，已经承认我的小妹就是淫台。敢讲这件代志唔是你甲因做的事？这无可能啊！招弟佮落车唔是这款人，这一定有甚物误会。教主啊，你免佮辩解。对啦，九强五丁就在头前。你的家后招弟，还佮有你落车，即马拢已经在紧张。你若真是有本事，你就来救救人。好，我即马就去。一条情歌写难听。九强五丁就在头前。你的家后招弟，还佮有你落车，即马拢已经在紧张。你若真是有本事，你就来去救人。好，我即马就去。也毋过我希望你会当答应我，若是我会当破解，你就爱收回处置，莫伤害。遐嘛，就要看你有这個本事破除。那呢，一言为定。你来当村。做了真好，公爸，咱即摆就紧来西北府，将机枪啊，搁有计划开始。嗯，摸唔着，趁这机会，立即公爸，咱紧来去。行。嗯。班长，你搁有啥物代志？林要抬机枪，也是西溪的林浩林，我拢无意见。也毋过，有一个人，我绝对不准恁伤害伊。你讲的是啥物人？伊就是。哦，呵呵，我知影啦。冰璃姑娘，敢讲你是咧贪好机会？这啊、哦，原来冰璃姑娘，你去爱着机会了。唉，我讲李济公吧。人咧讲情关难过，想袂到连冰璃姑娘嘛是对着情梦。你讲煞袂？这是我的代志，唔免你来替我操烦。真都是要警告你，你若有人敢伤害起公主，无论你走到天涯海角，我嘛将你劝出来。你，冰先生，哈哈，冰璃姑娘，既然安尼。我即马去西北府杀机枪，啊，那是讲到迄个计划，哈哈哈！我来将伊抓回来，予你冰璃姑娘处理，哈哈哈！故事，行。不是我无爱跟你斗相共，实在是因为你伤我太深。我无钱会当做，只敢会当叫你一个人。希望你会当了解我的苦心。落车，小弟。
经过。